这个海的颜色挺好看的，绿色的，感觉这大海，这是真正的大海。绿色的海。60路。60度，7度哎。哎，这一道水怎么样了吗？下车就给点醒。倒着下的好。11点多。11点40。小龙吗？你饿吗？市场，妈，对。哎呦，这个大树好大呀！那超市建在海边太有想法了。外边没有。是楼梯的。这边有个水。不错。栈桥，没准除了咖啡厅里面能有电梯吗？没有，不能有。那个有。那一侧上栈桥呗。上栈桥还上沙滩？上沙滩，我觉得也行啊。大海看见了。别不动。宝贝儿，来，下去自己走吧，去吧，去吧，走吧。光脚不？不想下来，不想下地呀。下地不？下地不，宝贝儿？下地。来，下地，来，宝贝儿。OK。大海，大海。龙猫喜欢大海吗？喜欢大海吗？
龙猫，慢一点儿，慢一点，慢一点。不光是印度人啊，好多孩子，好像就是个聚会似的，是吧？有，在那边，还挺陡的，就是倒是可以推。这是个什么 ？Pro Archery 不认识，什么意思呢？哎呀，这海鸥叫！哎呀，笑话谁呢？啊，这不行，那可危险，孩子下来你推。没事，我推。那不行，孩子下来你推车。哎，哎呀，我自己推都挺费劲。不行，你下来了。OK。这修的太早了，所以说都没有那个设施。早年修。当我仔细看了这个纪念碑，看来这又是一个纪念1战、2战的纪念碑。为什么在新西兰能看到如此多的1战、2战的纪念碑呢？在我印象中，新西兰在2战中好像没什么存在感，但事实恰恰相反。当时全国只有160万人口的新西兰，却有超过20万人走上战场。如果按照总人口计算参战比例，在整个2战主要的参战国中，新西兰按不同统计口径甚至可以排进世界前3，这个比例甚至超过了美国和日本。最后一口 ，OK， 好了，我们吃完了这个大香蕉啦。哎，做一个没有素质的人吧。我说白人是真不怕晒，真不怕晒，亚洲人是真怕晒。我们不光怕晒，我们还怕冷啊。在桥的两侧看到了很多名字和家庭的名字，这些都是建桥的时候的捐助者。妈妈，
了。嗯。今天我们好像刚好赶上了一个很特别的活动，当地人在这里举办了一场叫 Seeds of Peace 的社区聚会，应该就是刚刚在下面草地上聚会的那群人吧。看这边已经到水边了，得烧水边了，不戴着它帽子会掉到海里的。你必须得带着它哟，才安全。得带着它啊！看下面就是水了，可别千万不能掉下去啊！掉下去之后就见不着爸爸妈妈了。咱们再往前走看看，走到头行不行？看前面好多人，龙宝，咱们往那儿走，往人多的那个位置走。对。摔疼了？疼不疼？疼不疼？扑了扑了，扑了扑了手。扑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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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呦！
帽子说啥不戴？哪个时代的呢？你看那冲浪。哈哈，失败了。也不是每次都要成功的。哎呦！我终于找到了个垃圾桶，终于要解放我的手了，太不容易了，也不行。戴上了吗？晒啊，这小头皮都晒黑了。啊，这个螃蟹筐最大允许螃蟹筐是不超过1米的，不能超过1米的螃蟹笼是被允许的。钓鱼也是可以的，除了周日的上午10点到下午5点。Wow, look at that. Catch the fish. Wow, wow, wow. Wow. Wait, this one's coming now. Ah, fish. Before it's coming in. No. Ah, yeah. Got it. Oh. Wow, good. Yeah. 你看那个，对它有那个，它有那个切鱼啊什么的那个，还有水，还有水。可是水是从哪儿来的呢？人家给准备的自来水。啊，这也太人性化了吧！这也太人性化了吧！啊，让钓鱼，然后还给准备水。东西干净的就拿走。No, it's no. Tahu itu 30 pin, itu 40 pin.
我带他来这个楼下的图书馆了。你慢慢吃，吃完过来找我们，但是你得坐电梯下来。